南无阿弥陀佛。尊敬的各位听友大家好，今天我们继续跟各位分享慧净法师所讲述的纯粹的净土法门乃至十念。接下来阿弥陀佛说乃至十念，这乃至十念的念佛是最低的标准，没有比这个更低的了，几乎没有条件，没有门槛，是所有的人通通做得来，通通有希望。乃至十念就是乃至一生没有学佛念佛，到了临命终时，时间短促，才念了十声南无阿弥陀佛，也能往生极乐世界。以此来涵盖现在就发愿往生，现在就开始念佛，通通都能往生。所以是用乃至十念来涵盖所有念佛的众生，显示无论何人只要念佛都必往生。因此乃至十念即是平生之机，上进一行，临终之机，下至十念的念佛。乃至十念的十念，它是指临命终的人，以往也没有学佛念佛行善积德，甚至连三皈依都没有，他念佛顶多十声也能往生。我们再怎样的愚劣，念佛到现在也都不止十声，他都能够往生，何况我们。阿弥陀佛以这种作为标准，以显明只要愿生称名，任何人都能够合乎这个标准，都能够往生。若不生者，不取正觉。阿弥陀佛他没有条件，他说乃至十念，你只要专念他的名号就可以了。之后说若不生者，不取正觉。你如果这样不能往生，他就不成佛，他必须要再继续修行，达到你能往生，他才能成佛。所以依第十八愿的念佛众生跟阿弥陀佛的关系是直接的、密切的，甚至是一体不分的。若不生者，不取正觉，这两句八字意义非常深远。你不能往生，我不成佛，我必须让你往生，我才能成佛。没有我，你不能往生，如果有我，你就能往生。阿弥陀佛以正觉之佛身为智，救赎十方一切罪恶众生，离开六道轮回，往生极乐成佛。这八个字有这种含义，岂不是阿弥陀佛的成佛跟我们的往生是绑在一起的？绑在一起就是一体不离，如果没有我们的往生，就没有阿弥陀佛，没有阿弥陀佛，就没有我们的往生。正觉佛名，所以这乃至十念是念什么呢？是念阿弥陀佛的正觉佛名。阿弥陀佛以他成正觉的佛名来度众生，以这个佛名来让众生称念，所有十方三世佛的功德都在这句六字洪名里面，十方众生只需称念就能够往生。阿弥陀佛说如果不能完成那样一种名号，他就不成佛，他就没有这个佛名，必须有这个佛名能够使众生称念，使众生往生，他才成佛。所以若不生者，不取正觉，这八个字对我们来讲关系非常的重大，非常的密切。当然第十八愿的每一个字每一个内容对我们而言都缺一不可，但是这八个字的意义非常深远。所以第十八愿证明我们跟阿弥陀佛
阿弥陀佛跟我们是永远结合在一起的，所以第十八愿成就了，所有的愿才能成就。第十八愿还没成就，所有的愿也不能成就。好了，我们今天就跟各位分享到这里，感恩您的聆听与陪伴，我们下次再见。南无阿弥陀佛。